炒一个菌霸嘛，然后再搞个那个非常学味。我挺爱吃兔子，兔子说是没有味道，原来还是有一点点草腥味儿。我怎么感觉水比去年的要小呢？去年是掉过这儿吗？去年掉过这儿，掉过这儿，掉到这儿了吗？我们就掉到前面屁股后面100米那个斜坡那儿上面。那边有水吗，辉哥？有啊，很小条溪流。那边有个小树杈子。掉哪？这边吗？抛2个。这个流太急了，人站在里边这么大体重你都站不住。没有，人家鱼长的是流线型的嘛，相对还好。但是如果这个地方上鱼肯定是大鱼，小鱼确实顶不住。啊？哎，哪里啊？这不是鱼吗？这有谁刚才钓的吧？对，应该是谁钓的？是不是下边有人在钓鱼啊？有可能，这就是小红鳟啊。哦，石头后边有个地儿。来了，小的中了。这条鱼用的5332，因为今天这个水面稍微宽一点，所以选择的一个直柄的5332。乌鸦就半个人没了。别走着走着人走没了，我靠！这是在一个缓流区用5332，其实5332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下还是比较有优势的，因为杆子不长不短，这也就意味着它可以适应各种环境，在不需要特别远投的一个情况下，它的环境适应力就显得特别的强。中鱼来了，小鱼，全是小鱼。小红鳟，拜拜。中鱼，一尾，辉哥，好漂亮的小鱼。抛到哪里？岸边，就这边。小鱼一尾，但是颜色真的好漂亮。拜拜。我继续钓边啊，辉哥。好，来了。这个活力好强。
我和辉哥现在做钓的这样的一片流域呢，在去年的时候比现在宽不少，所以去年的时候我们更多的是用像6343这样比较长的杆子。对。但是今年的话，水流小了，它就相当于就是个支流，其实它本来就是个大支流。对。是你的饵吗？炸水，炸水，就那儿炸水啊？啊，漂！那是算是个比较大的一个障碍结构了。终于来了！落地了，一不小心。用的是5332，今天我和辉哥一样，本来在这边想钓一钓本流的环境，但是因为很明显这个水流小了，所以5332是现在最合适的一根杆子。感觉我们今天钓这个地方也挺奇怪啊，原来的时候鱼比这还稍微大点儿，对，但是今天我们钓的全是特别小的。是的，全部看到都是小鱼，只能说希望到了来年的时候，这边的鱼能再长大一点。